最近心情不太好啊。我们来看海。对啊，为什么来看海啊？怎么可能是来看海？我们是来练舞。练舞哦。哦，练阿木。是的，还是你要教我们吗？我请了一个超厉害的老师，因为你们要在几十万人面前跳舞，但要请超厉害的老师，最 pro 的。是的，是的。好，来来来，老师，老师，老师，欢迎大家，老师你好。孔立娟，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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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波舞老师。老师，老师可厉害了。还好你有先讲阿波舞老师，不然我差点跟他点鲔鱼寿司，你知道吗？阿波踊りでプロ野球のイチロー選手と一緒に踊ったことあります。イチロー。イチロー、イチロー。イチロー。イチロー。マヒロー。イチロー。对对对，很帅耶。那老师下次可以说，就是跟我们一起跳过舞。然后你，然后有种你叫他。对，开玩笑的，开玩笑。老师去过很多地方。我 ，London， 嗯，北京，北京。上海，哇！我们今天算是真的重金礼，邀请到最普通的老师。哇，竟然请到教过棒球巨星铃木一郎的大师来教你们，哇！你们真的是太有福气了。哎，还不好好跟着老师动次动？等会老师啊，可是要现场验收的哈。脚要再往前一点点，对，右手が出る，右手，左手が上。真的是傻子哎！戻して，对，次左利亚式，换脚，左利，左脚，然后手同手同脚，对，左利手が出る，右手が上，OK， 同手同脚，右，左利，同手同脚，右，左利，我胸部太细哦，我想一样输呀，広げるのは M。男踊りは女踊りは女生要原来是一个很传统、很优雅的。他跟我说性感一点，你也太青涩了。我试着内八啦，好不好？我很 OK，sexy，sexy，one two。哎，阿波舞其实跳起来还真的蛮累的。真的，你看你们满头大汗了，揉成这样子。但我们两个还算是蛮有天分的。而且我刚才 B 老师说出我是 number one。我听到关键点，你逼他说的，有什么骄傲的啦？他觉得我很棒啊！但我们两个真的学得蛮快的啦，我觉得今天应该就可以下课了。对啊，谢谢老师，谢谢大家，收工了。じゃあ、個別練習はこれで終わり。今からみんなで踊りましょう。是单独在教你们哦。喂！太多人了吧？哇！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跟我们身后这些算是学长学姐还要在一起练团体的。这么突然。哎呦，结束的这么突然，好酸啊！哇，好不好？越来越期待那天正式表演的时候了，好不好？对啊，阳明国际，好不好？就看这一次了，我跟你说，土花兄妹这次一定要成功登上国际舞台。而且这有点像我们的那个时候，原来是什么？好不好？庆典连，等着见。庆典见。隔天便要正式的表演出场了。随着庆典时间越近啊，街上的人潮也越来越多，路上充斥着准备参与今晚街边乱入以及总舞的人潮。
节奏感，而且我其实已经听不到音乐。对，因为前面也有他的队伍，后面又有别的队伍，然后就是那个音乐都混在一起，有点抓不到那个节拍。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要感受对方。对对对对。我们在演戏的时候，要感受对方的步伐在哪里，跟我们一直在看市长的 tempo 怎么样。最重要的是老师有教过，他说其实舞跳的好不好不重要，最重要的是笑容。对，笑容对了。所以我们刚刚从头笑到尾，我算是已经发挥了这个阿波舞最大最大的一个功力。一个很好的经验。很棒，欸，我们成功了，我们成功了，耶，yeah! yeah! 好开心。